观众朋友们，晚上好，欢迎您收看由老凤祥冠名播出的今日股市，我是李婷，在上海问候各位。在昨天的节目当中，我们说咱们的市场啊，最近一段时间呢，有这样一个神奇的规律，就是每个月啊，总要经受一次大跌。但是如果你回过头来看呢，其实每一次的大跌对于当时而言都是一次极好的买点，因为随后呢，指数都是创出了阶段性的一个高点啊。而且我们也说了，如果说回过头来看啊，咱们的策略是什么呢？就是应该追跌杀涨，这就是这一段时间市场神奇的规律。而且当这个神奇的规律没有打破之前，我们是否还要遵循？果然今天市场呢是缩量企稳，而且收出了一根小阳线啊。当然有些人看到这个阳线之后吧，其实还并不是一下子又变得乐观起来了，因为这一根阳线到底意味着什么，是否说明咱们调整的啊之前呢可能涉及到的是不是要失守咱们2850起来的这个上升通道，或者说60天线要再一次经受考验，是否这个警报已经解除了呢？大家担忧的一点是什么？成交量啊，今天市场成交量又是再度的刷新了近期的一个底量，上海市场只有2500亿的成交量。咱们经常会听这样一句话，说万事俱备只欠东风。有人如果说理解这个东风的话，那可能就是欠缺的是成交量。如果说增量资金进来了，那市场呢可能咱们也就有更多的赚钱效应，也就开始上涨了。但是看完了今天这个市场之后，大家会发现万事俱备好像欠的不仅仅只是成交量，因为没有成交量啊，市场没有更持续性的这种热点板块，而且呢没有那种好像持续性的涨停的连板的效应。所以今天来问问大家哈，你们认为说这个万事俱备之后到底还欠啥？你说欠什么？是欠增量资金进场啊，是欠一根放量的阳线，还是欠领涨的板块，还是说欠人气、欠信心等等等等的？是不是咱们这万事俱备啊，只欠东风？这东风实在包含的东西太多了，不像上半年咱们只说等风来，等风来说的其实就是增量资金，打新资金一解冻，慢慢回流这个市场，行情也就恢复起来，也就好转了。但现在看看每一次的申购新股哈，好像这一次啊，发现了打新的都是最聪明的，因为呢卖在了最高点，而且呢回来的时候也没有盲目的抄底。万事俱备，你说欠啥？这是今天我们今日股市的一个互动话题，也是我们大概这一年以来哈唯一的一次开放性的互动话题。至于到底欠了些什么，我们一会儿可以通过微信公众平台上看看大家的选择，到底欠什么？欠主线、欠成交量，还是欠其他的？好，已经有很多的观众朋友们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上留言了，所以是不是没有这些东西，咱们也谈不上万事俱备了，所以也谈不上市场会有多好的一个行情，到底能不能去着眼或者布局所谓的跨年度行情？来听听边老师哈，您怎么看哈？这个今天算不算是一个警报解除，所以也算是万事俱备了，你觉得还欠点啥？你昨天我因为不在盘面前啊，昨天是到中午以后，这个有很多人打我电话啊，我们知道市场发生了一些变化，所以如果从我一个昨天我没有一天我没有看盘的一个人来看，我最后复盘的感觉，我觉得昨天如果让我眼睛里来看，我觉得是比较简单的一个效应，就是 B 股下跌引发的恐慌。昨天10点钟以后 B 股直线下跌，跌了7个点。那如果大家去看过去一周以来或者2周以来的走势， B 股的走势远强于 A 股，里面是有部分的指数进入在 A 股的，所以它其实也带动了部分指数的一些失真。所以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昨天 B 股的下跌也带动了 A 股的部分的失真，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权重股在举牌效应以后，权重股的强势开始减弱，然后市场出现了一定的横盘。所以刚才李婷在问啊，万事俱备只欠什么，我脑子里面也在想啊，刚才李婷说了一根放量的阳线啊，这个新增量资金的入市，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一个果啊，就这些东西，其实这些东西的最高层，如果你问我万事俱备缺什么，我觉得如果现在和今年年初去年年底的这一轮牛市来比，我们现在缺的是什么？我们常说的缺的信心，信心来自于政策。就现在我们跟许多机构朋友聊的话，他不知道现在高层到底想不想这个慢牛去往4000点、4500点、往5000点去进发。大家还记得在去年7月份同样人民日报新华社的那些这个慷慨激昂的文章啊，现在很少见。涨到3600点，新股重发了，现在啊，然后谈注册制了，然后谈股权市场的开放，直接融资的开放，
但对于更多的对市场前瞻性的，我们是说更多对市场牛市的期盼的声音现在不多啊。所以如果对明年的市场要有更大的期盼，我们是希望可能更多的机构投资者希望高层给出更明确的含义，是对市场健康发展的含义，是不是意味着指数每年要上一个台阶。那我觉得如果这一块是能够确定的，增量资金自然会来，放量的阳线只是一个表象而已，这可能是我们更希望看到的。嗯，就实际上我们看到的这些增量的增量的资金也好，这个热点领涨的板块也好，这个前提就是说要有人给他们信心，对，是吧？哈，这个信心的来源是什么呢？可能希望咱们看到上半年这个牛市怎么起来的，是不是有一些更多的看好，或者说更加的觉得股市是一个有重要地位的这样一个声音，再一次的体现出来。所以这是您认为可能现在缺少的哈。我看了一下在微信公众平台上大家说的比较多的是什么哈，万事俱备只欠信心，这和您一样哈。当然他这个信息的点在哪儿哈，另外说万事俱备只欠一根大阳线哈，万事俱备只欠资金，万事俱备只欠有人带头点火，万事俱备只欠增量资金，更多的都说的是增量资金。但增量资金怎么会进来？它为什么要在这个时间点进来？需要一些什么样的因素才会进来？如果现在我们等不到这个增量资金，现在只是存量资金的一种博弈的话，那我们应该如何去把握？当然期待归期待，着眼的话要着眼于当下。我们来听听今天两位嘉宾的观点。今天请到演播室的两位嘉宾，一位是丁薇民老师，一位是刘高老师啊，欢迎二位。一会儿也让你们来说一说，万事俱备，你们觉得还欠点啥哈？欠点火候，还有人说欠点时间，还有什么欠一次暴跌？你要是说这样的话，很多人都不愿意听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市场整体的表现情况啊，在昨天大跌了之后呢，今天呢有一定的恢复性的上涨。上证指数0.85%的涨幅，中小板0.89%，创业板0.52%啊。来看一下今天的成交额啊，近期的这个成交量确实一直在萎缩。昨天呢下跌的时候放量，今天上涨呢反而是缩量的。但是好在今天下午哈，市场呢开始发力的时候是有放量拉升的啊。再来看看涨停的家数，今天明显稍微有所恢复，65只个股是涨停，只有3只个股是跌停的。昨天我们重点梳理了跌停板上的个股，稍后呢我们也会重点梳理一下今天涨停的个股。当然这涨停的个股一部分是刚刚上市的一些次新股，当然也有一部分好像今年以来我们多次也看到了，每当市场岌岌可危啊，需要有这样一个能够扛起上涨大旗的这个板块，就是新能源汽车，不管是充电桩也好，锂电池也好，今天依旧如此。先来听一听丁老师的观点啊，您怎么看哈？咱们这个今天很简单，就说警报到底解除了没有？因为昨天的这一根阴线呢，让大家担忧了起来。这个2850以来啊，这个上涨的这个通道、上升通道是不是还能够守得住？包括60天线啊，其实现在呢，也都离的这个距离啊，不是特别的远。所以呢，今天的这一根小阳线算不算是止跌企稳了？警报解除了没有？咱们节目开始之前，大家都在微信平台上讨论万事俱备欠啥、嗯、欠缺啥。我认为什么都不欠，因为股市、就是、股市还在一个相对震荡的调整市场里面、嗯、等调整完了我认为自然会上涨。嗯、那么我还是比较看好，就是我一直坚持我的观点，比较还是看好明年一季度的行情。明年一季度以后我就不看好了。那么基于这个逻辑呢，我想从上证指数的年 K 线来那个进行一下逻辑的推演吧。好，我今天带来一张年 K 线的图，上证指数是截取了9年的，从2006年的6124那里，那么一直到，那么之前的咱们就不说了。咱们看那个振幅啊，我下面写的数字其实是每年最高点和绝对最低点的振幅。那么我是截取了从2012年开始计算的。那么2012年振幅是非常小的，全年振幅只有592点。那么2013年529点，对，2013年呢是595点。当时呢就是年 K 线上收出了相对在一个低位收出了这种收缩的小阴小阳，是为了就是。后面大家也都知道了，有一波去对对对，2014年包括2015年到5178的那一波行情，那么随后年 K 线的振幅就放开了，2014年达到1265点，那么今年更甚，达到了2328点。那么我想表达一个什么观点呢？就算我们截取像12年一样，我们打个比方说，
一六年的振幅只有500多点的振幅，嗯，那么我是不相信2016年会有500多点振幅的。那么就算有只有五百多点的振幅，那么从2016年的开盘，因为咱们还有两个交易日就结束了今年的交易嘛，2016年开盘也就在现在这个上证指数的点位附近，3500多点啊，或者过两天涨一下，达到3600点，基本上在这上下。那么我想进行一个逻辑推演，就是难道年 K 线全年连上影线都不做了吗？嗯，就是开盘以后直接下杀，全年下杀，杀完这500点嘛。嗯，我这好像逻辑上并不能，嗯，并不能说通。所以我想表达的观点就是，2016年还有做年 K 线上影线的机会。它的年 K 线的上影线就是今年这根上影线或者摸一半的位置啊，那么它也到那个3800多点。那么我始终认为这是一波中继反弹行情，并不是什么行情的反转。但是它现在上证指数上证目标位到了没有？我认为上涨的目标位还没到。那么刚才通过年 K 线的那个振幅和那个推演，表达了一下对明年相对宏观的意思。我就是认为明年还有高点，明年还有高点。而且其实重要的是什么？因为我们看着年 K 线有上影线，但它其实也有下影线哈。对，到底它是先去这个摸一下上影线的，还是说先去下影线？其实这个是我们短期要关注的。对，所以您倾向于的说，如果我们收盘在3600点左右，您是先去摸上影线，对对，之后才会有下影线。对，那么倒推过来，我们短期的结论就是应该有跨年度的行情，而且应该还是能够持续上涨的。对，是这样的一个逻辑，是吗？好，刚才就是说的比较宏观一点，那么咱们再回到眼下的盘面呢，我还是带了一张波浪的图表。那么我认为今天那个上证指数应该说初步找到了这一次就是从咱们3684那个下来的一个调整的低点，包括昨天的大跌，那么今天应该说是初步止跌。那么有几个迹象啊，就是第一个，今天的成交量萎缩的很小，那么在下跌市中成交量的萎缩是好事，但我觉得成交量萎缩的还不够。我理想的成交量应该是萎缩到2500亿下面，甚至2400亿，那么我就有比较有把握说这个调整的低点找到了。那么我带来的这张图呢，就是上面有一个首选波浪，就是我认为今天的低点呢是初步探明的。那么上证指数从之前的一个低点3327点，其实已经进入了这波上涨所谓的 C 浪上涨当中。那么前两天的回调我认为是一个所谓 C 浪二的回调。那么这个整个上涨的结构，包括上涨到明年的一季度，我初步判断了一个形态，它会以上升三角形的形态展开。也就是说它不会像之前的一波拉升那样角度非常陡直快速的拉升，会走得非常缓慢，会一步三回头，但并不影响它去最终的那一个目标。那么有可能今天这个低点就成立了。那么这张图下面还有一张图，就是我带来的那个，就一个是首选，一个是次选、次选就是咱们要密切注意，就是这次上涨的原始上升趋势线，就2850起来、2850起来，对，这一根连线，这根连线包括今天为止之前已经打了两次了，今天等于第三次，对，没有打穿。嗯，那么在没有打穿之前，我们暂时认为这条支撑线支撑还是有效的，但是随后两天就是密切关注这根支撑线，现在每天上移的速率应该在15到20点左右，明天应该到达上证指数的3500点整数关，也就是在年前的最后两个交易日，大家密切注意3500点的支撑。那么这根线在我的判断体系里面是不能破的，如果破了这根趋势线呢，肯定市场上会有一批技术派的人士会有止损盘出来，那么调整的幅度可能会放大，它甚至破了这根线，甚至有可能调整到前面的那个低点3327点。但是即使调整到那里，我的观点还是不变，整个调整完毕之后，明年一季度还是有一波上涨行情出现的。好，就是首先如果从短期而言的话，就是咱们昨天的这个大跌加上今天这根缩量的小阳线啊，算不算找到一个低点？您倾向于因为是首选的这个上证波浪的结构是吧？就是首选肯定表明就是认为概率比较大，实现的概率比较大，所以今天呢可能已经产生了低点。那么咱们现在是在 C3 当中的一个反弹，对对吗？啊，之前是 C1C2 啊，现在是 C3 的一个上涨啊。当然也有一种可能性，就是如果说跌破了这个上升通道啊，但是您也说跌破了上升通道也不改这个反弹的趋势，是吗？只不过调整的幅度加深一点。但是不管怎么说，反正都是看涨的，都是看多的。明年一季度一季度您都是看的乐观一点的。好，这是丁老师的观点啊。短期警报解除了吗？
大概率解除了啊，明天再观察一天，如果这个上升通道不破，那肯定解除了，咱们跨年度的行情就可以期待了啊。再来问问刘老师哈，您这个警报解除了，您大概两周前来其实看的还挺多的，当时看3700啊，咱们最高那个时候是3684点，3684上周吧，距离3700呢还差个十几点，您觉得还能再向上迈呢，还是您觉得这目标已经实现了？已经实现了。那您的观点、就是、你说四季度，四季度当时九月底我做节目的时候曾经提示过，就是说四季度的反弹行情呢，在冬至左右吧，会出现一个反弹的高点。那么实际上就这个上周二是冬至嘛，周三呢我们看它出现了3684之后呢，这个地方出现了快速回杀，比较符合于这个时间周期对应的，但是空间呢，和我们之前预判的有点出入的。我们之前预判的二线蓝筹可能会有波补涨的。但最近呢，就由于那个宝能收购这个万科的这个股权之争呢，实际上引发了一些市场的争议，尤其监管层介入这个事情了之后呢，大家对一些二线蓝筹呢，产生了一个买入的这种犹豫，致使呢增量资金呢，我觉得在一定程度上，延缓了这个对二线蓝筹的这种推升，这是一个方面。为什么我们基于这样的一个判断，就是说，我就说上周三判的那个3684呢，我倾向已经反弹到位了。那么，后期呢，我们判断一季度呢，也就是说在春节之前，可能会一个调整的，可能会一直延续到春节之前。为什么会这样讲呢？这样的一个结论呢，就是说，可以麻烦导播把我那个上证指数那个日 K 线打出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就是说，我们看下边一个支撑线，从2850上来。就是我们一直说的很重要的这条底线。实际上现在啊，大家看四个红点的地方就四个支撑，这已经是第四次了啊。就说这个技术面上做的是非常完美的啊，看技术人都应该知道啊，就是哎呀，这每次到那个支撑线都受到支撑，那么大家要警惕啊，这是第四次了啊，第四次了，要谨慎这一次。这儿还有一次，这个3399这也是一次，对吧？就是总共是四次。对，那么这次那个支撑线呢，你到底这个地方能不能够获取支撑？那么我们觉得随后几天就可以验证出来。你觉得今天这一根缩量的小阳线不能够确认？它只能说在技术面上给我们的一个信号，或者安慰了我们说在这个地方有支撑。因为它在这个支撑线上面嘛，但是说随后呢，如果不能够增量资金进场，或者说对启动二线蓝筹的话，我觉得这个反弹可能会受阻于3600点附近，可能往回杀的力度就会大一点，因为我们知道元月份呢还是有很多市场不确定因素，你比如说市场的抛压，1月9号这个限售股解禁之后啊，就是说大概我们估算了一下，大概有超过2600亿这个市值的这样的一个筹码会有一个潜在的抛压。那么到底说能不能在市场兑现，我们现在不好说，但是毕竟存在这样的一个市场的抛压，这是一块的。那么市场呢，我觉得市场为什么场外资金不愿意进场呢，我觉得一个也在等待这个不确定因素，然后还有一个方面我们一直在谨慎的，就是世界都一直谨慎的一个事情，就是说很多实体企业的老板呢，在今年很多是举债进入股市的，我们注意点就是举债，也就是很多人是借了钱进入股市的，很多人没有藏得好的，再加上如果加了杠杆的话，那么很多人面临是不但没有赚到钱，可能到年底有人追债，要还债的问题，所以说还有一次抛压可能会在春节之前，那么这两股抛压如果能够出现的话，我觉得市场可能就会出现一个一季度的一个低点，那么可能在春节前后啊，尤其春节前大家注意一下。所以说我倾向于呢，如果在最近几天不能够有效收复上去啊，比如说3600点之上去，可能会形成如果还是缩量反弹啊，技术性缩量反弹，那么后面可能比较危险。但是其实我们在这个元旦之前就剩下两个交易日了啊，如果明后这两个交易日没有出现这种放量的阳线，对，您觉得并不是因为说年底的效应，或者说大家这过节的情绪，所以成交量比较低，场外资金场外资金在等待，然后那个明年那个养老金实际上也在等待一个好的时机进场的。那么我们觉得这个市场呢，只有在这些不确定因素给消除掉之后，我觉得场外资金才会比较有信心的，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有信心。信心来自于什么地方？就是说不是说管理层没给我们这个信心的，他其实呢更多的在今年乃至于明年在“十三五”规划里面给我们提示的，就是说你在经济结构转型的过程中，还是很多产业新经济的因素呢会在原有的这个经济构成里面会提高。那么这样的话，你包括最近我们看昨天提到国务院提了这个，就是说提高直接融资比例，这实际上对股市就是最大的利好。但是场外的资金无非就在等待一个什么呢？等待一个进场的时机，就是说把这些不确定性抛压给解除掉之后，这才是警报，这种抛压是警报。
还有一个方面就是我认为四季度这个反弹呢，实际上是有一波机构呢，它是于自救行情。那么从创业板就可以看出来，它并不是说是那些有投资价值的公司，而是一些高送转这样的一些次新股，它带动这个创业板的这种反弹。所以说整体上是缺乏业绩支撑的这波行情，所以说我们认为它只是一个机构自救行情。好，也到了兑现的时候了。警报解除了没有？您肯定说没有解除，因为真正的警报还在后面呢，就是真正还没有开始爆发出来呢，是吗？所以如果看这两个观点啊，丁老师倾向于一季度是有行情的啊，刘老师说呢，一季度没行情了，而且现在我说一季度先要调整的。对啊，就先调整嘛，对吧？至少短期我们是看不到什么大机会，而且明后两天成交量。目前来看很难放大，因为有节日效应，所以也不可能说增量资金在节前有一个大幅度的这种提升，而且没有什么市场当中的领涨的主线或者热点等等，有可能会向下先调整之后再涨。好，来听听边老师的吧，你站在谁这边？我觉得其实最近一段时间啊，其实我不知道大家的感觉怎么样，我们的感觉是我觉得操作比预测要容易很多啊。我大概已经持续有一个多月了吧，我们反复强调那个追跌杀涨的格局啊，如果你在操作中确定是追跌杀涨的话，而且股票略微分散啊，略微分散，我们当时建议是抓两头嘛，最大的和最小的啊，你只要手上拿，比如说拿十个票，最大的一些品种比较强的和最小的一些三四十亿市值的品种比较强，基本上你手中只要手中有个股大涨，我们所谓大涨就七八个点以上啊，如果不能封涨停，第二天再卖出，你等它回下来，不要做交换，就这十个票反复的做。其实操作性在最近一个半月以来甚至更长时间是比较顺的，预测市场连续的出现这种逆反效应，大家去看，包括我看以前我们那个仓位调查去年是比较准的啊，仓位调查当加仓的人多的时候就向上了，而今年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感觉啊，我来做节目反正我感觉都是这样，就是反的，加仓的人多的时候就下，加仓减仓的人多的时候就上，已经连续，为什么？其实我觉得就是一句话，存量博弈嘛，这种行情有没有见过？见过2010年、2011年、2012年都是这样的行情，所以今年可能是过去前一轮牛市的那种浓缩的感觉很像啊，2007年疯狂，2008年暴跌，2009年反弹，2010年横盘，所以我想现在的这个市场其实是符合在今年这样一个浓缩的激烈的市场之中最后的一种心理状态，经过了大起大落以后，大家在现在这个位置上处于一个比较纠结犹豫的状态，所以我为什么刚才提到管理层没有指出，比如说管理层原来提到的是4500点以下是不卖的券商，所以大家第一个反应是先上4500，然后到了4000点以下突然之间新股启动了，大家觉得4000点以下你就做新股，然后注册制又来，大家不知道你到底觉得是指数涨得快了呢还是指数涨得慢了，因为现在从3000点刚刚涨到3600嘛，所以大家对指数和管理层那种意会，因为大家知道这一轮行情经济是比较差的，所以大家对管理层希望市场的那种欲望是非常敏感的，在听声音，所以这一轮行情每走一步，大家对每一个声音都非常的紧张。大家去看券商明年的预测报告，现在大概出了有一半的券商了吧，低3000，高4200到4500，90%的券商都在这个区间内吧，所以现在在什么位置？3600，离下面20%，离上面也20%，没有人敢打破这个预测区间，所以就很难操作。你在3600，你往下300点，所有的钱都帮你铺进来，空半仓的就变满仓，往上300点、4000点，所有的钱都卖给你，除非要有一个预期能够打破这个缺陷。我们把这个指数我来看啊，我觉得如果李婷你把那个第二个低点啊和第三个低点做一个连线。你指的是近期的吗？不，前期的，就第二个低，你不要把2850嘛，就把这个低点和第三个低点，我们来看前一根阴线是什么，怎么形成的。就前一根阴线就是当时大家认为突破了一个简单的一个上升趋势线，然后出现了一个非常大的阴线，就把第二个低点嘛，大概就是在3000多点的那个低点，然后和第三个低点，这个低点是吧？对，这个低点和前一个低点做一根连线。这个低点。对，这两个低点做一根连线嘛。这就是前面的当时认为的一个简单的上升趋势线，然后在上个月被跌破，大家看到了一根很大的阴线，就是这根阴线出现，当天跌了200点，第二天低开见低点，两天跌了250点，当时我认为2点钟以后90%都是技术性的止损盘，所以我现在如果说有担心的话，我担心的不是破之前刚才提到的那根趋势，我是怕破了以后当天出现大阴线，大部分的人卖在最低点，
如果明天或者后天再跌五十点，大家一看技术性破了吧，一天全部杀出去，杀完后一天就是低点，跌到3300或者3250点，可能一天跌150点，又是像前一根低点一样，这就是目前存量的格局，技术性的操作过于的统一性，而这个过于统一性其实大家大部分都是后知后觉，然后你会发现你的筹码又买在最低，然后过几天如果不下去了，然后再慢慢的买，买到大阳线起来的时候再买，这种操作其实和我们过去一个半月反复强调的追跌杀涨是完全操作反的。所以如果在过去的一个月里面大家回想自己的操作，你会发现赚钱的效应和输钱完全是在于自身的操作，而这种操作到目前为止改善的情况有，但依然不是很好，大部分的技术性的操作它不善于追跌杀涨，那就还按照这个追跌杀涨来呗，您的意思就是说还按照原来的这个策略就继续呗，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我觉得追跌杀涨的，而且我认为昨天的这个下跌90%的原因是因为 B 股的下跌，但因为 B 股的权重大概占到整个成交量大概占到整个市场的1%左右，那就相当于一个中石油嘛，那如果一个中石油昨天跌了7%，市场跌80个点，大家觉得有问题吗？没有问题啊，而且甚至有的人觉得OK 没问题啊，那如果出现了这种局面，那我觉得反而应该市场是比较简单易懂，但昨天我看到昨天我回看了昨天许多的这个媒体的解读，我发现大多数的媒体的解读是把注册制，对，把一月份以后的大小跌的减去，这两个消息在3个星期以前已经被市场反复解读了，甚至1个月之前就已经反复解读，我觉得1月8号以后解禁的问题不是一个隐忧，如果把它当隐忧，那从明年1月8号以后这个隐忧会一直伴随我们的，因为这个解禁是原来越来越多越来越多，我们只是中间停了6个月，我们已经是全流通了，这个解禁以后的市场一定会看到有股票要抛的，但也有大股东依然在增持的，这就是市场嘛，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不应该是现在大跌，我觉得昨天唯一的突发性事件导致市场大跌的就是 B 股嘛，一个小的市场出现了7%以上的大跌，怎么会对市场没有影响呢？但是我觉得这个影响如果你把它拿完以后，如果 B 股明后天不出现大跌了，没有再出现的影响，我觉得市场又回到原来的格局之中，就是一个反复震荡等待新的突破口的一个格局，其实昨天我们看到 B 股跌这么多之后哈，这个市场我们昨天也说了，上证指数其实在下午的时候一开始还是平稳，但发现 B 股没有止跌的迹象的时候是跟随着，然后就一起跌了，但是今天呢大家可以看看，昨天跌了7%，今天 B 股涨了多少，涨了2.53%哈，所以是不是从 B 股今天开始涨了之后，这个主板啊，包括我们的上证指数，就是整体好像这个做多的情绪啊也敢去发力了，当然也有一个消息的回应哈，昨天在节目当中我们也解读过，是不是因为这条消息导致昨天的 B 股暴跌啊，外汇局呢昨天也紧急回应啊，说1月1日起啊，我们是正式上线运行个人外汇业务的监测系统，但是这个系统不会涉及个人用汇政策的调整，也不会影响个人用汇啊，当然更与国内的资本市场的波动没有关系啊，所以是不是因为这条消息今天也出来澄清了，所以 B 股也止跌了，如果像刚才边老师说的，就是说如果要大涨要突破现在这种追跌上涨的格局，你需要一种外力，或者说更多超预期的利好啊，或者说下跌也需要那种我们在不在预期之内的一些利空，比如说像昨天 B 股的这种暴跌，如果在预期之内的，可能这个市场的平衡还是僵持在这儿，大家的操作策略呢还是以追跌杀涨为主，但这个趋势您认为还是向上的对吗？这个趋势还是在的，我觉得从稳步的台阶来看啊，我不相信3500点这个位置向下有很大的空间，如果有很大的空间，那我们怎么解释国庆，我不认为现在的情绪比国庆之前要差，国庆以后的市场是3250点嘛，之后是200点的一个台阶慢慢的在上，所以我觉得现在如果你要退回到国庆左右的位置，就退到3250点，我觉得太惨了吧，就整个市场当时救市的位置就在3300-3500点，20000亿的筹码套在3600点，我们现在又回到这个位置，明年还要谈注册制啊什么事，我觉得所有的市场的投资者最后是以赚钱效应和市场的指数来做分担的嘛，你还要谈很多事，我觉得没有必要谈了，不可能去做的嘛，所以市场所以我刚才一开始呼吁，就管理层是不是能够，我们所谓的慢牛啊，是不是能够给大家一个相对的信心，就指数上的慢牛也要体现出来，至少每年比如说20-30%的增长，那我觉得这样的增长你才能吸引一些增量资金进来，因为明年 IPO 解禁啊 IPO 这个开放，接下来的这个解禁我们需要一些资金来做对冲嘛，
这个对冲是需要有更多的信心入市的。所以有人就说哈，就像跟您刚才提到说万事俱备，只欠国家股市政策的定位哈。还有人说啥都不欠，元旦之后直接开涨啊。稍后来看看电视机前观众朋友们的选择情况哈。但是刚才我们也提到说，比如说希望在政策上或者说在这个官方上有一个比较明确的这样的一种回应或者表态，但实际上大家可以看看，既要直接融资，加大直接融资的比例，然后又要注册制。有的人就说，如果你要做这些事儿，你不可能跌太深啊，你跌太深了，你这些事儿要怎么做呢？总会要在上涨的过程当中你慢慢做吧。这算不算是对于政策，对于态度，管理层态度的另外一种理解呢？稍后回来我们再聊。好，欢迎回来啊！稍后我们来说一说策略的把握哈，毕竟是这个年底啊，所以呢，整体从市场的交投来讲是非常的清淡哈。但是大家也可以去想一下，其实就是刚才我们提到的，在国庆节之前哈，在国庆节之前呢，其实市场也是出现了连续下跌，而且呢还是持续缩量的状态。但是国庆之后呢，市场呢开启了一波行情，其实和我们最近呢也有那么些许的类似，我们也是在不断的下跌，当然成交量呢比之前呢来的大一点，但是今天呢就出现了明显的缩量了。所以这种清淡的年末，我们到底该怎么去布局，能不能去布局这个元旦之后的红包啊，或者说是跨年度的行情？如果说接下来两天，咱们也说了，毕竟是年底了嘛，也不可能是这种有大幅的这种波动，所以这种比较清淡的效应如果存在的话，我们呢该做点什么，我们该怎么去把握啊，应该重点关注的是什么？我来听听丁老师观点哈。先来说说创业板吧，刚才主板您说了这个看好一季度的行情哈，那创业板是不是同样也看好？如果都看好，那大家都应该两个板嘛共同去布局了，您怎么看？我觉得就是创业板后面涨速和涨幅应该比主板小了，因为它前一波涨得比较多。那么如果看好明年一季度的行情，那么两个指数我觉得都会涨，只不过涨速方面，就是涨的幅度方面，我觉得创业板相对会小一点。那么我还想就刚才的问题，那个比股和注册制，我想正好结合我刚才对一季度行情的看法，我想谈谈我自己的看法。就是比股，很多人觉得那个昨天的大跌归罪于比股，那么从比股的现在整体的体量和总市值，我觉得大家认为比股影响了 A 股，我觉得有点贻笑大方。那么比股昨天主要是一个是大家误读了消息，外管局的消息，第二个比股涨得太多了，就比股之前已经涨到对应上证指数的4500多点的位置，那么我觉得它调整一下也非常正常。那么比股作为一个非常特殊的品种，加之那个现在美元开启了加息周期，美元已经加了第一次息了，那么很多资金必然从新兴市场流出。那么美元虽然这几天在调整，但是我们认为就是美元长期来还是看多的，因为加息就是对它最大的利好的支持。那么现在有很多包括我身边的朋友，包括我们的客户，到每年一个人的额度有5万美金的额度吗？他们去换汇，换汇以后一部分是进行那个利息上的收益，另外一部分就是国内相对美元直接投资的品种还是少，那么他们去选择了 B 股投资。那么 B 股最近不管是从成交量还是从那个个股的内容上看，就是局部的增量资金还是比较多的，当然这不是机构行为，只是一些散大户或者这些我刚才说的这批客户的因素。那么他们投资 B 股，我交流下来，他们已经不是纯粹去赚取股票的价差了，而是把它当作一个 B 股以后最终要解决这个市场的问题和转股去做准备。所以说 B 股的筹码虽然昨天一跌，但是今天它反弹的最多嘛，它的稳定性还是比较高的。当然它的重点是跟 A 股的关系，您刚刚说的是跟 A 股没什么关系，那跟 A 股没关系，昨天为什么 A 股跌呢？ A 股也到了一个，那不就是有深层次的原因，可能调整没结束嘛。对，整个我刚才说了还是在一个调整的体系里面，所以说明年一季度的行情大家要努力把握。因为刚才说到注册制呢，大家也不要对这条消息过于的恐慌，就像边老师说的，都是预期中的消息，不用恐慌，倒是突发的消息我们倒要引起重视，可能会引起市场的波动。那么注册制因为它后面还有很多配套的法律法规的那个支持，还要修改证券法，那么我们估算最快在明年3月份，晚的也会到明年6月份，所以我认为注册制对这个市场影响也并不是很大。
不，这个重点是在哪儿？就是您解释完了这两条消息，告诉我们说昨天的跌跟这两条消息都没关系，我那没关系。然后今天的市场您又说止跌了，找到低点了，那我们还没找到下跌的原因，然后您又说这个市场的行情还看好，这两条消息都没关系，那昨天的市场为什么跌？这个理由我们没找到，那凭什么判断出市场止跌了？因为前期还是从我还是喜欢从技术层面上解释，因为前期技术调整到位了。3684那个高点出现以后，市场已经很难上涨了，包括最后拉的一波就是所谓的险资举牌的那一批权重蓝筹股也不肯涨了，包括日线上 MACD 细心的投资的都可以看见前两天也出现了一定程度的背离，那么这里的调整，其实我的分析两周之前现在市场的走势差了一周的节奏，两周之前我来做节目的时候我就是判断会有这么一次调整，只不过当时也是和刘老师一块做节目，节奏中差了一步。我认为是先调整，先往3400的方向，3500、3400的方向先打下来，然后才能上去。那么后来就是先拉了一个高点，3684。那么整体我画的这个区间还是一个调整的区间。我认为这个区间和消息面并没有直接的关系，这当中的涨跌，我认为都很正常。就是在您看来这消息都是事后来找原因是吧，实际上就是技术上需要调整了啊，所以调整了，那技术上现在告诉我们说这个低点应该产生了，所以您接下来看涨了，差不多要产生了好吗？好啊，这个是观点。好，来听听刘老师啊，刘老师怎么看这个我们来说说这个创业板哈，刚才您也说了这个主板相对来说其实就是可以逢反弹减仓了，对，是吧？那创业板呢，您的观点是什么？麻烦把那个创业板那个日K线图给我调出来一下吧。好，您可以说。谢谢啊。就是说我们看一下那个创业板呢，我们画了一个它的这个上面一个压力线和它这样的一个趋势支撑线。那么实际上最近来看一下，就是说在昨天实际上是有效把这个下轨给击穿了。那我们看实际上最近一周来看的话啊，实际上创业板走势明显就是说弱一些，和主板相比弱一些。那么前段时间深成指创了新高，然后在上周这个上证指数也创了一个2850来的一个反弹高点。那么创业板呢，我们看这波就是最近这一个月吧，我们看它就明显反弹的那个弱一些，虽然个股活跃一些啊，因为个股活跃呢，它主要是呢，因为创业板现在成值性比较强了，就是说除了我们说高送转成为世界的一个主流之外，还有很多其实创业板的品种在股灾下来之后呢没有反弹的，在低位，所以它有一个层次感。最近这一个月的这种反弹呢，可能会有是一些低位的那种题材类的品种在补涨。那么从技术面来理解，我认为这个四季度这个创业板的反弹已经结束，那么面临着一个调整的。那么这个调整呢，我们倾向于呢它高点呢应该在10月份就出现了，那么最近这个已经是它的这波反弹的一个高点了，对，反弹高点出现了，那么下来之后呢在12月份有一个反弹，技术性反弹，那么构筑一个双头。那么双头呢最近把这个趋势线击破之后呢，我们认为它可能会延续一个调整中这样的一个态势，可能会领先以这个各大指数的调整。这是我认为创业板的是需要回避的，或者说需要警惕四季度涨幅偏大的创业板品种的这种回调。我认为它真正调起来，很多小票你是对一般投资者是无法把握的，就是你不好去参与这些品种的，那么这是一个需要注意的，需要注意的。所以我整体来看创业板，因为它在是领先于这个上证和深圳是提前反弹的。我们知道那个2850是大概是9月份吧，我记得是吧，那当时上证，那么创业板上提前就开始出现了一个没有创新低的这样的一个反弹。那么这样来看的话，它出现了一个这次也出现了一个见顶，或者说提前各大指数见顶的这样的一个示范。那您的意思就是说主板现在也是要开始回调，主板在构筑头部了这个创业板其实头部已经产生了，已经出现了是吧，所以它现在也是一个调整的一个过程。那也就是说至少咱们在这个元旦所谓的跨年度的行情啊，或者说元旦的红包可能没有吧，没有了，可能没有是吗？没有存在，不存在元旦什么红包行情，万事什么也不具备了，就这个意思。要等到春节前，春节之前才会有行情。中线布局我认为是在春节前再可以考虑的。好，就是短线以谨慎的这样的一个思维为主，对，是吧？好，问问丁老师，你觉得现在应该怎么去布局创业板？还可以继续关注吗？我觉得明年创业板的这个，因为它现在估值比较高嘛所以我觉得可能相对而言它的涨幅我觉得刚才跟两位嘉宾谈过，我觉得涨幅肯定是要相对小于主板，这一点我们觉得是可能性是非常大的。第二呢，就是从历史经验来看，一般来说在年报一般来说应该是在
两月份左右吧，一直到三四月份啊，特别是前半段的年报，一般来说小票要非常疲弱的概率应该是不大的。嗯，啊，好像20年来没见过，没见过在两月份前后就小票出现非常大的调整，好像我印象里面几乎是没有见过。那最近的这个调整，创业板的调整，我觉得倒是刚才提到的，主要是那个1月8号以后的那个解禁的压力。因为大家其实回头想解禁的压力，其实你怕的是什么？我们自己问自己，你手上现在买了一个股票，有人告诉你1个月以后他的大股东要解禁了，你怕什么呢？你为什么怕大股东卖嘛？你如果怕大股东卖，就是你觉得你自己的股票不值这个钱了。嗯，那你觉得你自己的股票不值那个钱，大股东会卖，那你现在就卖啊，你现在为什么不卖呢？所以大家回头想，如果你认为大股东会卖，那我只记得1个月前我当时就说，我们调研一些企业，有一些大股东跟我们说，边老师，为什么我会卖呢？如果我要卖，我为什么不在5月份卖呢？我为什么不在4月份卖呢？所以如果你现在要认为你的股票会卖的，我觉得你仔细的去看看，在今年3、4、5月份你的股票有没有过减持。如果你的股票没有过减持，那你可以放心，现在的股价如果低于3、4、5月份，你不用过分的担心嘛，因为那时候的股价可能比你现在的股票要高50甚至1倍，那个时候他的大股东也没卖，为什么会在现在卖呢？这个逻辑不通啊，我觉得这个大家应该能够理解。所以如果你现在要担心的，大家去看现在最近跌的最厉害的是哪一批啊？是3004当头的。为什么？他们不是怕大股东，他们怕的是当时的5%以上的股东，因为那些股票上市一年了，一年以后有一批股票会卖，那些人是很有可能会卖的，他们不是大股东，他们是2、3、4、5股东。就像当年在2010年的时候，当时大量的那个创业板的股票第一批的100家开始跌，当时包括还有华谊兄弟的许多明星，大家还有印象吧？所以现在最跌的是那些。其实我想在每个票里面的主力，他比你远远的清楚他里面的人会什么时候解禁，那些人会不会减，我想他应该比你清楚的多，所以他对市场会有个心理预期，那个时间就要到了，但那个时间到了之前的市场的反应并不代表一定是正确的。所以我想从这个角度来看，创业板目前涨的是贵了，之后的分化在所难免，因为有的东西太贵了，它一定会有人卖，但真正要卖的股票我可以肯定已经开始跌了，甚至已经跌了一段了，可能20都已经跌完了，所以那些票可能你要当心。而真正我觉得现在如果比较强的票，我觉得你不用过分的担心，因为你可能手上有1000股、10000股，我想主力拿的比你还多，比你了解的人多得多，我想这是我们应该可以承认的。好，其实我们做的是预判哈，真正的这个答案，其实市场当中的每天的走势啊，包括成交量啊，其实都能够多多少少找到一些线索。稍后回来我们来说一说这个当下可以关注的一些热点哈，这个有哪些是市场未来可能会形成的一些主线，当下的策略应该如何把握，稍后回来我们再来说。好，欢迎回来啊，接下来咱们来说一说今天市场当中的热点啊，以及接下来我们可以重点关注哪些具体的事件啊，市场会不会形成未来的主线。今天表现比较好的就是充电桩，包括锂电池，就整个就是新能源汽车产业链，每一次当市场出现一些问题的时候都是靠他们哈。因为有一条消息，多部委呢在经发布新修订的电动汽车的充电接口以及通信协议5项国家标准啊正式发布，这个新标准呢将会在明年的1月1日起正式实施。那么我们看到今天市场当中呢啊，虽然不是整个板块都涨停，但是至少这个板块当中有涨停的个股哈，隆基机械和荣信股份啊，包括还有东方电子啊，这是一个。我们再来看一下另外一个，就是锂电池。锂电池概念呢也有多重利好了。工信部印发了锂离子电池的管理办法，以及松下呢将会在大连市投建锂电池工厂，投资额大概是在4.12亿美元。另外还有锂电池电解液下个月呢有可能会大幅提价啊。之前我们知道说这个碳酸锂的价格啊一直在不断的上涨，也带动了这个锂电池一些相关的个股。那么今天呢，当然更抢眼的就是锂电池这些个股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罗列出的啊，这个基本上都是涨停的啊。那么另外呢，还有给大家梳理一下啊，从今天开始呢，我们也会有一个全新的板块，就是年报掘金啊，因为很快年报也要正式披露了。那么从这些预披露的时间表当中，其实也看到有一些个股已经有不错的表现了。一条主线就是按照年报的预披露的时间，第二呢就是接下来有国家科技进步奖啊，还有呢就是2016年的消费电子展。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情况。
年报的大幕有可能是在1月18日正式拉开。那么披露的第一家公司就是安信信托啊，在上海市场方面今天是涨停的。四川金鼎和康美药业是分后的啊，随后的两家。四川金鼎今天6.46%的涨幅，康美药业1.08%的涨幅啊。随后几只呢，也是在1月份要开始披露的。所以之前大家有这样的预期，先披露的总归是业绩还不错的啊，所以市场今天给出了一个不错的表现。还有呢，就是在年底的时候，大家也比较愿意炒作的，就是高送转预期啊。近期的一些高送转的个股，今年啊真的是十转十啊，都谈不上高送转了，在十转十五，甚至是十转二十。像天宝重装十转二十，公告日期在昨天啊，12月29号。那么今天呢是涨停的，这也是一条主线。关于国际消费电子展是在1月6号到9号啊，美国拉斯维加斯呢正式召开。那么这个消费电子展当中重点关注的领域是什么呢？无人驾驶，还有虚拟现实，包括人工智能等等。那么今天市场当中其实有一些个股也有不错的表现，比如说像无人机啊，有两只个股是涨停的，虚拟现实有一只个股是涨停的。你看我们梳理了这么多主线哈，有年报的，有高送转的，有新能源汽车的，还有就是消费电子展的啊，当然很多的也跟新兴产业有关。我们来听听这个丁老师的观点，你倾向于大家可以既然有跨年度的行情，重点布局的是哪个，哪个你看好？我倾向于一条主线一个板块，一条主线就是年报行情。因为预期就是一季度，明年的一季度市场有一波行情，那么我认为所谓的二线蓝筹股会表现。而在年报行情公布里面，年报业绩比较亮丽的公司大都集中在这些所谓的二线蓝筹股里面。那么一条主线就是积极挖掘年报行情，因为我们是布局未来跨年度的行情嘛。另外一个就是比较看好锂电池板块，就是新能源板块里面它有很多细分，那么我们还是比较看好锂电池板块。因为为什么呢？最近就是基础材料的价格啊都在涨价，包括很多化工品的也在涨价。刚才李婷也说了，包括锂电池的那个碳酸的价格也在上涨。那么对于新能源细分板块里面，我们还是比较看好就是锂电池板块，因为这个板块好像概念性的东西少一点，实质性的东西多一点。两个啊，一个是锂电池，另外一个还有就是年报。年报的话，您觉得是二线蓝筹？二线蓝筹。但是这个二线蓝筹呢，其实之前我们也看到，之所以二线蓝筹会涨，可能更多的是跟险资举牌哈，形成了一个这个催化剂，所以使得他们唤醒了价值。但是其实近期这个险资开会也比较忙碌哈，这个消息也比较多。我们保监会也看到了，还有一个最新的消息，说这个保险业要防范五重风险哈，1、2、3、4、5，所以使得大家对于说这个险资来举牌，所谓的二线蓝筹也好，为他们唤醒新的价值也好，这好像大打折扣了。你觉得这样的消息是没办法推动所谓的二线蓝筹也好，甚至是大市值的个股也好？应该说每年在发布年报的时候，二线蓝筹多少会有一波行情，只是持续的时间长度而已。那么包括刚才说的险资开这个会呢，只不过近期由于险资举牌频频举牌这类动作太多了，无非就是给他们敲一个警钟。那敲一个警钟不就制约了他们上涨的这种动力吗？不会的，应该不会的。如果是实实在在的一家好公司，如果年报是真的有增长亮丽的年报的，市场自然会去挖掘它的。所以您觉得而不是说举牌不举牌这一类事情。就是二线蓝筹，您的定义就是说接下来是看年报的，就是它的上涨的催化剂是年报的大幅的增长，而不是说举牌给它唤醒了它曾经的价值。对，就是这个逻辑。好，稍后我们来看看另外两位他们的观点啊，更看好哪些板块。好，欢迎回来，我们先来抽奖，可以抽取一位幸运观众获得飞科电器为你提供的奖品。我们请大屏滚动起来，看看是哪位幸运观众。好，停。好，恭喜这位观众，我们的工作人员会尽快和您取得联系。我们再来了解一下今天的资金流向情况啊，今天主力资金还是以流出为主的，相对来说流出较少的是纺织服装、旅游酒店、保险、造纸印刷，还有农林牧渔。好，流出比较多的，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计算机净流出了10亿，机械是8.6亿，医药、房地产和电子信息啊都有不同程度的流出。我们再来听一听刘老师的观点。刚才我说了很多，不管是年报也好，高送转也好，包括新能源汽车，有没有您比较看好的？新能源汽车它实际上是一个国家战略，我觉得从去年到今年，它还是一条投资主线。但前期的像锂电池啊，包括锂矿啊这些的，我觉得都涨幅偏大了。最近呢，像今天出现的新洲邦啊这些，我觉得是电解液，就是它作为锂电池的一个
这个分支新的分支啊，对，我觉得倒是值得关注一下。嗯，我对中长线倒是今天可以给大家提示一下这个体育产业。嗯，体育产业，因为我们觉得从去年来看的话，就是说像国家把体育这个产业啊作为一个推动这个内需或拉动内需的很重要的一个手段呢，那么这样来看的话，今年的一些产业政策我觉得是非常多的这种政策红利。那么它包括吸引这个吸引这个民间资本进入这个产业，包括全民健身，包括足球制度、足球改革，包括制定我们这个国内的一些这个体育赛事的这种商业化运营，我觉得都是这个产业链中呢就可能为大家提供比较多的这种机会。那么像我们这样的一个组合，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就是说这几家公司那么具有一定的代表性。像中低产业，那么大家知道这个是国字号的啊。嗯。同通电子呢，大家像现在很多体育赛事，它通过我们知道都通过那个数字电视是吧？通过数字电视，那么网络电视来接收这样的一些，像这个莱茵体育呢，我们知道它现在开始朝那个电子竞技这样的一个体育的一个新兴产生这个兴起的这样的一个分支流这样的一个在投资。那么这样的话，我们觉得这个组合里面可以值得去关注一下。您刚刚说的是一个中线布局，还有就是清仓者可以关注，因为您看的相对来说比较谨慎。整体仓位我觉得还是可能我们倾向于半仓吧，不要超过半仓，就不要特别高的仓位，这个持股过节了，是吧？对，倾向于更谨慎一点，因为真正的警报在哪儿呢？还在后头呢，是警报还没拉响呢，当然谈不上解除哈。我们再来看看大家的仓位调查的情况哈，看看今天这个加仓和减仓的比例啊，会不会发生一些变化？因为昨天加仓和减仓的比例都是一样的，今天就是减仓的比例更高一点啊，27%的人选择减仓，仓位不变25%，加仓在23%啊，这个满仓和空仓也比较平均。边老师觉得咱们可不可以高仓位啊？觉得可以重点关注什么？我觉得如果大家去看一些行业，我也看了一些这个最近我们节目的分析师推的这个行业板块，大家会发现每周或者每两周的收益一个板块是完全不同的吧？嗯。有的好的个股会涨10个点，对，差的个股可能会跌10个点，说明什么？说明最近其实板块效应不是那么的持续性强。我还是坚持那个，就是以个股为主。如果一定要说板块，我觉得我反而认为在注册之前，从过去一段时间来看，我们认为壳资源的那些价值的股票明显的跑赢市场。大家去找那些50亿、60亿市值以下的小公司，特别是在主板、中小板里面，明显的跑赢市场，而且很独立，几乎和市场无关。我想注册之前，我想这些公司的价值我认为不应该被忽视，甚至有可能会出现加速并购的概率更高一些。好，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丁老师的最强投顾啊，这个医疗器械板块也是明显跑赢大盘，这个跑赢大盘也非常不容易，而且呢6个交易日还有正收益的，是不是还可以继续持有？继续关注，继续持有。好，医疗器械继续持有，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清洁能源，清洁能源也是可以继续持有。这个板块也是继续持有，逢低布局。逢低布局，因为您倾向于就是接下来这个行情还是比较好的，所以大家可以继续持股过节，高仓位吗？您觉得？半仓过节。半仓过节。